柳大婶儿，你来干什么？昨不是定好了吗？下月初6。昨天晚上我给柳先生做了双鞋，怕您点灯熬油的费眼睛。哼！柳大叔，您来了。哦。爹，柳天赐他爹来咱家干啥来了？给咱家送彩礼来了。怎么了，爹？女儿要出嫁，你不高兴啊？黄了。啥黄了？亲事黄了。不是昨儿才定好的吗？定好了，人家要退，柳家长是来退婚的。柳天赐，发生啥事儿啊？你凭啥打我？你凭啥耍弄我？谁耍弄你了？你！婚姻大事我们不能出尔反尔。你昨儿才订的婚，你今儿就要退婚，你让人闺女家怎么见人？她本来就不该见人。我说呢，20大好几了还不找婆家，嘿嘿，原来他爹就是干那个的。娘，你倒是说明了，他爹怎么了？你赶快跟他说呀！你看，天赐啊，退了吧，他爹是盗墓贼，刨别人家祖宗尸骨的。不会吧？啥不会啊？就咱们家是新来的，不知道。那徐小坡为这事儿蹲了10年的大牢呢。徐小坡，真是缺德！你干什么不好，非要干那刨疙瘩的勾当？害死我娘不说，你害得我现在连个人家都找不着。哎呀，大哥，你怎么找这儿来了？啊？想你呗，老许。哎，一晃15年不见了，是，日子过得挺滋润的。哎呀，滋润什么呀？坐了10年大牢啊，这刚出来没2年呢。大哥今天来找你，就是想带你干笔大的。哎呀，不行了，大哥，我金盆洗手了。嗯，金盆？你们家都使上金盆了？说，是从哪个疙瘩里刨出来的？不是，大哥，不是我，哎呀，大哥，饶了我真不想干。老徐，这次咱们干的可是大买卖，只要干成了，咱哥4个这后半辈子吃香的喝辣的，什么都不用愁了。我知道，不过大哥，我这人没啥能耐，何必多我一个人分你们那份呢？是不是？我们这买卖还真离不了你。那为什么呀？铁梨花，我们要铁梨花。梨花？徐凤芝，徐凤芝，你还来做啥？我都问清楚了，我问清楚我娘为啥要退婚了。你放心，婚姻是咱俩的事儿，咱俩自个儿做主。我不管你爹以前是干啥的，我愿意娶你，我一定要娶你。跪吧，我看你能跪到什么时候。
我告诉你，你就是把科兴2给跪破了，娘也不能答应你。我喜欢凤，要是不能娶凤，这辈子我就不娶了。二他娘，你可真够狠心的，天子都跪了1宿了。他从小身子就弱，再跪出个好歹来，你这当娘的心里就舒坦了。起来吧，这门婚事啊，我和你爹应下了。真的，娘，谢谢你。但有一条，你和你爹必须听我的，要不然我还一头撞死。亲家母，这么说你们答应了？哎，别，先别给我攀亲戚了。婚事儿可以答应，但是我们家也不能太吃亏了。是，我们家是什么人家啊？往上数3代都是读书人。哼，想让我们家天赐娶你们家凤儿，你得陪送1头牛，1头能耕地的牛。刘大婶儿，凭啥让我们家陪送牛啊？我们家是嫁闺女，我爹还没跟你们要彩礼呢。闺女啊，你们家是什么人家嫁闺女？我们是什么人家娶媳妇儿啊？那一样吗？为什么让你们陪送牛？问你爹去。走。爹，你啥也不用说了，我知道，把咱家这口窑卖了，也买不起1头耕地的牛。我应了。啊？不就是头牛吗？你在家等着，爹这就给你牵过来去。爹，你要去偷牛啊？偷牛被人抓着会剁手的，你还嫌坐大牢坐的不够？哎呀，我上哪儿偷去啊？放心吧，我指定给你牵回来。老徐，看样子你找着铁梨花了。找到了。怎么说？他愿不愿意帮咱们？愿意。行啊，老徐，这事儿办得利索。大哥，我说话算数，将来绝对亏待不了你。哎，人家愿意是愿意，不过人有条件。条件啊？什么条件？人家想要头牛，想要头能耕地的牛。凤儿，凤儿，哎，你真的怎么样？好不好？凤啊，跟爹说，想不想嫁给柳天赐啊？想，可是这牛你从哪儿弄来的？那你别管，想嫁给柳天赐啊，把牛给他家送过去。哎呦，真大一头牛啊！哎呦，凤儿，你爹可真不愧是做大买卖的，还真有家底儿。其实你过门的时候带来就行了，干嘛还专门送来呀？凤儿，这牛，咱们可给老柳家送过去，这可是头好牛啊！有了这头牛，你以后嫁到老柳家，那可就跟着享福了。可是呢，不过这牛啊，不是你爹买的，你知道，爹没钱买不起，也不是偷的，爹没地方偷去，是爹的几位故交送给我的。
你有啥顾忌啊？我怎么不知道？都是过去的老朋友，那时候你还小。我这些朋友可仗义啊，听说我要当老丈人了，送给我一身衣服，这从里到外都是新的。你看看，他们住哪个屯儿？以前咋没走动过呢？那他们住的可远了。他们凭啥送你一头牛呢？凭啥？这第一是有交情，第二啊，是求咱们帮个忙。帮个忙？哎，帮啥忙能值一头牛钱？小忙。凤啊，这样，天黑以后，你跟爹出去一趟啊。天黑以后出去啊？你那些老朋友都是袍哥大的贼吧？你这孩子，我的朋友都是你的长辈，你怎么这么说话？我不去，我不跟这种人打交道。哎呀，谁让你打交道了？爹就是让你晚上跟我出去走一走。不去，这不去，你不去也行，把那牛给人家牵回去。凤啊，爹是为了你好，老柳家后生不错，你嫁给他这辈子都错不了啊！啊！张副官，小点声，我表哥说要睡了。这么早啊？我有急事要见旅长。急事儿？那跟我说吧。这不合适，旅长交代我专办的事儿。不就是9条龙的事儿吗？啊？实不相瞒，小兄，关于这几个盗墓贼的消息我也得到了。我刚跟表哥汇报完，我表哥说了，让你配合我办这件事儿，啊。这世上根本就没有叫铁梨花的，是你爹15年前编了个故事，说是啊，有个叫铁梨花的奇女子，身上啊有7分阳气，3分阴气，专门能找上千年的老木，一到了正地方，阴阳相通，就会发癔症。爹，他们跟上咱们了吗？应该已经跟上了，我跟他们说了，你怕见人，放心吧，他们不会跟太紧。就那3个蠢货，也想找鸳鸯针，小30年，我都没找到。你想，要是真有个铁梨花，我自己不早发财了。姑娘，今天晚上你就是铁梨花，等到那地方你就晕，他们准能信。那咱们骗了人家一头牛也不好啊。有啥不好的？15年前那个夜里，官兵一来，他们就跑了。要不是他们，你娘也不会摔死在山崖下面，我也不会蹲10年大狱。走。就这儿晕啊，这儿晕呐！快晕呐！又不会呀！笨蛋，就装死。你看这地方是有风水，瞅着就是咱卖宝的样子呀。老三，下铲子！好，哥几个，你先挖着啊。等等，你把他送哪儿去？你好在是这行的老人了，你送他回去，咱哥4个脑袋立马就得搬家。不能，这铁梨花靠得住。那靠得住靠不住，你说了不算。我干这行30年了，脑袋在脖子上能挺到今天，那是因为我就相信我自己。不是，那也不能让他在这儿晕着呀。老徐，你傻呀！老大的意思是说，咱们哥4个脑袋想要保得住，就得先把他给宰了。不行，那个不行，站住！老徐，搁下吧。这刀子可有2年没摘洗。过来！哎，求你们饶了他吧，这是我闺女啊！老徐，你他娘的不仁，就甭怪我不义。不管老的小的，全做掉！哎，你们别杀我爹，都是我不好，不该骗你们牛，还给你们！还？甭废话，松手！干！
快走！都别动！放下手里的家伙！小钱，凤儿，张副官，救救我们吧！你们，张副官，盗墓贼都认识啊？救救我们吧！全都给我带走！吉安，你来了，你快放我出去吧！凤儿，你怎么也跟着你爹去刨疙瘩呀？我没有啊，没有，我怎么把你抓到这儿来了？一句两句说不清楚，我真的没有。这下完了！我告诉你，和你们一伙的那几个人，个个罪大恶极，你和你爹得跟着他们一起掉脑袋。我们不是一伙的，不是一伙的，你们怎么一起去刨疙瘩呀？来人啊！怎么还出了个娘们儿？报告旅长，昨晚在山上一块逮的，一共4男1女，一会儿先砍这4个男的，再砍这娘们儿。穷山恶水出刁民，娘们儿都敢盗墓，这还了得？表哥，表哥，那个女的她不是盗墓贼。去，刚说在山上抓的，你怎么就说她不是啊？我也不知道她怎么回事，就跟他们搅到一起去了。我知道她的底细，当年我逃荒要饭的时候，差点饿死，她救过我的命。她救过你的命啊！我看看。年龄看着不大呀，她真救过你的命？没骗我吧？吓死兄弟也不敢啊！救过你的命，那就是你的恩人。又是个女的，饶她不死吧。多谢表哥。小四啊，到，去换一下布告，说今天只砍4个盗墓贼的脑袋。是。谢谢表哥。那个小娘们儿，看在张坚的面子上，今天饶你不死，但是你必须给我看着，看着这4个脑袋怎么落地，看你以后还敢挖坟掘墓。来人啊，把9条龙的衣服给我扒了。听说你行走江湖多年，还有点小名气，可你行的都是不义，干的都是缺德事儿。我赵延公必须砍掉你的脑袋！行酒，别杀我爹！个臭娘们儿，刚饶你不死，还敢闹法场？徐文志，别不识好歹，再嚷嚷嘴我给你堵上！别杀我爹！我爹没刨疙瘩。屁话！没敲疙瘩跑山上干什么？我赵延公会滥杀无辜啊！啊！那个老东西叫什么？徐孝甫。就是他，15年前因为挖坟掘墓，坐了10年大狱，以为我不知道啊？15年前，我爹是刨过疙瘩，坐过大牢，可这次真的没有。15年前，是因为我们家没有地，他为了养活我和我娘；这一回，是为了一头牛，他给那3个人带路，就为了一头牛。我管他为什么？我刚说了要砍4个人的脑袋，布告都贴出去了，不砍他，我哪来4个脑袋啊？让我替我爹死！我替我爹死！我死！闭嘴！你说什么？赶紧给我闭嘴！我问你，那个是你公爹还是你亲爹啊？我亲爹。她还没嫁人呢，哪来的公爹？闭嘴！去，把他给我带这儿来。啊？
要不然就没命了。小样长得不难看，多大岁数了还不嫁人呢？倒是个孝顺闺女。听着，老子今天必须要4颗人头，真敢替你爹去死？敢！杨娟，去，把他和他爹换下。表哥，来人！哦。现在求饶还来得及。我喊了。留下吧！张毅，我念你是个大孝子，我饶你们爷俩都不死了。来人！走，带下去。是。弟兄，预备，好，看！小子，到，去，到马神仙那儿跑一趟，把他给我请到家去，就说我有急事。是。姐，过来。表哥，那丫头叫什么？哦，她大名叫徐凤至，小名叫凤儿。凤儿啊，你跟他们家有交情啊？好，你得帮表哥一个忙。啊，表哥你说，到他们家去提亲，明天我就要娶这个丫头。啊？上。张副官，您这是？我丫头，你好好站岗。啊！这过2天就要成亲了，那有啥事不能在家里说，非得到这儿来呀？怎么了？你哭什么？都是我对不起你，我们家就不该要那头牛。那什么。等你过了门，我们再慢慢劝我娘，把那头牛给你爹送回去。完了，我怕了，老姑儿。这可使不得呀！我们家凤许过人家了。许过人家？我怎么不知道？这不彩定写的吗？老徐，你个王八蛋！
你忒不地道！你不知道我一直喜欢。起来！那你喜欢翁这么多年，你怎么不来提亲呢？我不来提亲，那是因为过去的事不提了。今天我是替我表哥赵元庚赵旅长来提亲，不是还没过门吗？让他退婚。谁胆儿这么大，敢向凤儿提亲？谁？行了，没事了，你回去吧。这就没事了？那你到底为啥哭啊？为啥哭跟你没关系？我差点一辈子都见不到你。到底出什么事儿了？啊？你别管了，你答应我一件事儿。啥事儿？等我过门以后，你们家还有你，永远都不要提我爹是盗墓贼的事儿。成，不提。你保证？保证。我他奶奶的毙了你们！有你们这么娶儿媳妇的吗？啊！人家1分钱不朝你们要，你们还讹诈人家一头牛！我们不对，我们家做的不对。退婚！啊！我让你们退婚！退！你还是个读书人，老不要脸！赶紧把牛给退回去！退，是。爹！哎呦，您可回来了，快进屋，我们给您量衣服去。爹，咋回事啊？在这等着。老徐，老徐，老柳就把牛给你还回来了。张吉安，咋回事啊？给您道喜，今天你早点睡，把觉睡足了，明天天不亮就得起，梳头的开脸的，今天夜里就在这候着，天一亮，花轿就到。啥花轿啊？无量天尊，旅长一向可好啊？好什么好啊？一直也没个儿子，能好吗？坐。府上4位奶奶的属性和生辰八字都与旅长是十分的和睦，一直未能给您生个少爷，那是机缘未到吧？你给我少来这套吧！啊，哦，那是，我明日啊再到府上四处转转，看看是不是有什么地方不妥，冲了咱们家的龙脉。放屁！我们家在这住上百年了。哦，那是。我琢磨着呀，我要想再找一个能生儿子的女人，她就得找一个那样的。旅长，您要娶的吴奶奶一定是人才出众，家世不俗。家世不俗有个屁用！我那大奶奶李淡云，家世怎么样？清朝的2品官，有用吗？那是，家世也倒不太重要。说的是，我告诉你啊，我要再找一个能生儿子的女人，她就得找一个那样的。旅长，这个贫道愚钝，您就直说了吧。我今天砍了3个盗墓贼的脑袋，这事儿你知道吧？知道。你说我要找个这样人家的闺女，那恐怕不太。恐怕什么呀？恐怕不太。不太什么呀？要想生儿子，他就得冒险。正是，贫道也正想这么说呢。您是不是已经想好了？快把生辰八字报上来，贫道帮您批批。这就不劳你大驾了，明天就大喜。哪儿个？过来。元刚，找我有事儿啊？啊？哎呦，什么事儿啊？乐成这样了？啥人不啥出个喜事来？什么喜事啊？明天家里就办大喜，我给你娶个五妹妹。啊？哎呦，这么大的事儿，你怎么不早说呀？
这家里倒有个准备呀。准备个屁呀！我让张娟都接人去了。元庚，娘这几年一直催着你，要你再娶个会生儿子的，你这一直就没动静，这咋突然就？谁家的大小姐呀？你明天接了你不就知道了？放下，放下！你这是干嘛？再闹对咱俩都没好处。时辰快到了，不能耽误。放，留给青山在。 娘老太太，娘，这支五条枪的，你可不能砸！是五条枪的，这要怪就怪我无能，没给您生出个孙子来。元庚他要娶小五，也是为了行孝啊。不孝有三，无后为大。娘，您就别闹了，就算给儿媳妇个面子，行吗？李淡云，你就知道护着爷们儿，滚一边去！ 娘，您消消气儿，我们姐几个没本事，咱们老赵家传宗接代的大事儿，就全指着这新进门的五妹妹了。是啊，是这样。你们几个全是废物！ 老大，你进门25年了吧，就没结过果儿。老二好点，生了个丫头。老三、老四成天打扮得跟狐狸似的，就知道骚爷们儿，怎么就都不会下个蛋呢？哎，你们姐，我比你们谁不急着抱孙子呀？啊，谁不让他娶小老婆了？娶个杀猪的闺女。 哭丧婆的闺女我都认了，啊，干嘛非得娶一个丧尽阴德盗墓贼的闺女呀？哎，娘，麻烦了，清顺了吧？别闹了，弟兄们等着喝酒呢。行。无量天尊，老太太，听我说两句。神仙，让您笑话了。不敢，不敢。 贫道正替赵旅长高兴呢，这个新进门的吴奶奶好啊，好，盗墓贼的闺女。吴奶奶的这个家世出身听起来是有些瑕疵，但是您想一想，赵旅长啊，命中本就火旺，有少年习武，久经沙场，性情是至刚至烈呀，需。 阴气极重之人相匹配，方能阴阳融合，传宗接代呀。
从这点上看，吴奶奶的这点特别之处，不是刚好合适吗？我早就拿到了吴奶奶的生辰八字，那与赵旅长是天作之合呀！大婚之后必定多子多福啊！你不会是向着他乱说的吧？贫道以为早给您添了孙子，赵家的基业有了传宗接代之人，这才是大孝啊！便给旅长出了这个主意。老太太，请您一定要体谅赵旅长的一片孝心呐！我儿子孝顺那是不假。猴娘，不生气了吧？走着，来，坐。五妹妹，给老太太磕头。妹妹，从娘家到咱们家这么远，又饿又渴了吧？这张吉安真不会办事儿，怎么这么对五妹妹呢？啊！哎呦，这是怎么闹的？这是啊，还没入洞房就见了血，这赵旅长还不毙了张吉安？快，拿白药烧酒来。是。张吉安，真没想到你这么对待吴奶奶，看我怎么收拾你！哎呦，这我都吃醋了。旅长给他老丈人的礼真是不薄啊！你看看，这是地契，30亩水浇地呀，在你们村顶个小财主了。你爹再也不用干那缺德的事儿了。要说你爹在旅长的地盘上盗墓，旅长毙了他都不屈呀。幸好有了你这么个好闺女儿啊！快别哭了啊，一会儿还要出去给人敬酒呢，多不好看呢。这样，姐姐亲自给你匀匀脸。